开始出诊啦！这是早看就出去小活儿去了，别的看。你正常吃着的，正常回吐着的。漏吗？这人不好了，就坐着。昨天刚打了个一只粗暴，也不是还上穿越这边。哎呦，你打好多了，这突然算吗？可以。就这个。坐着糊涂去。昨天坐着还能过。坐着。开始量体温。可瘦着呢。抽烟啊？刚刚下去批量。30度吃30度吃啊。不过这就是泡。前面可以。快看。给就是你打上个白字，下午打白字，昨天早上打了，下午我打了吧，打了。今天早上看这个，我的开水老哥，我这批水啊。赶紧打。找个脸盆就可以了。找个脸盆。不别放，下水我不当这样发现了，洗个水手上啊，下水。我当洗个水手。放这儿放。哎呦，愁死我了！我给你帮忙。啊？KO。我操，直接给我。随便找个更好的。大牛好呀？我大牛好，今年到月份拉了。多少钱拉的？去年说拉了11个牛嘛，拉10个牛和30万块钱嘛。这个就把这你看了。你原来在直播？明儿早上。刮完了。3样和牛娃下都好下哦。对，今年也不好下。这牛娃下个都大个，下个都过100多斤个。你推着还来了？我这头一个大车，头一个追死了嘛，就往10个人追死了。觉得好看不？看死字就看死了。最后我没办法，跟没了个助产器。啊。我家里坏一阵。不也。